大家平安。今天5月31日，感谢主的恩典，看顾我们过去的每一天，在每一天当中都有主的恩典与保守，也在当中我们要来领取上帝的看顾与带领。今天我们要一起来到主的面前，我们要一起敬拜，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话语，让上帝话语不断的在我们生命当中，让上帝不断的带领我们，让我们得以见到上帝的容面。我们愿上帝就在我们当中，我们一起来用这首诗歌一起来敬拜，让我们一起来见主的面。见你的容颜，彰显你心意，使我看见。我要在这里见到你，定义要见你的荣耀，让我的见在这里敬拜你，定义要见你的荣耀。我的灵安静在你面前，深知道你就在这里，我的灵降服在你面前，知道你是我的神，让我的见你的容面，彰显你心意，使我看见。我要在这里见到你，定义要见你的荣耀，让我的见你的容面，回应你心意，与你相连。我要在这里敬拜你，定义要见你的荣耀，见你的容面，彰显你心意，使我看见。我要在这里见到你，定义要见你的荣耀，让我的见你的容面，回应你心意，与你相连。我要在这里敬拜你。
你的荣耀，让我得见你的容颜，回应你心意，与你相连。我要在这里敬拜你，定义要见你的荣耀。我的灵安静在你面前，深知道你就在这里。亲爱的主，让我们来到你面前，安静在你面前。愿主的灵与我们同在，让我们灵得着了安息，让我们安静在你面前，等候聆听你的话语。主，当我们的灵安静，当我们的灵降服在主你面前，我们也得以经历到主你的同在，得以经历到主你的带领。知道你是神，你就在我们当中。主，让我们更深的去经历你，经历你的恩典，经历你的同在。亲爱的主，我们来到你面前，也愿主你持续的对我们说话，让我们透过每天的读经祷告，让我们透过每天的敬拜当中，得见主你的荣耀，得见主你的容面。你就在我们当中，你带领着我们，彰显你的心意在我们当中，也让我们透过敬拜来进到你的荣耀，回应主你的恩典。主，当我们来到你面前，这都是主你的恩典与我们同在，因着你的拣选，因着你的带领。亲爱的主，我们要将今天这段时间仰望在主你的手中。在5月的最后一天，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回顾这过去的1个月，回顾这许多的时光。愿主你继续的看顾与带领。许多时候照着我们的想法，我们不知道为什么，但是我们愿意降服在主你面前，等候你的心意，让主你来恩待我们，带领我们。所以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恭敬的仰望在主你手中。愿主你的灵充满在你的殿，愿主你的灵充满在我们所在的地方。现在献上我们的祷告，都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大家平安。今天5月31日，我们要一起来读的经文在列王纪上第22章第41节到第53节。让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一起来领受今天的经文。以色列王亚哈在位的第4年，亚撒的儿子约沙法做犹大王。他做王的时候年35岁，他在耶路撒冷统治了25年。他的母亲是示利希的女儿阿苏巴。约沙法像他父亲亚撒一样，不偏不倚，做上主看为对的事。可是他并没有废除山丘上的神庙，人民仍然在那里献祭烧香。约沙法也跟以色列王和平相处。约沙法其他的事迹，他的英勇和武功，一一记载在犹大列王史上。他扫除了他父亲亚撒时代遗留下来所有在神庙活动的南昌。当时以东地没有王，犹大王只派一个总督在那里治理。约沙法造了航海的船只，往俄斐运载金子。
但船在以寻加别失事，没有去成。后来以色列的亚哈谢王提议，让他的人跟约沙法的人一起去，可是约沙法拒绝了。约沙法死后，葬在大卫城的王室坟墓里，他的儿子约兰继承他做王。犹大王约沙法在位的第17年，亚哈的儿子亚哈谢做以色列王，他在撒玛利亚统治了2年。他做了上主看为邪恶的事，学他父亲亚哈、他母亲耶洗毕和耶罗波安的坏榜样，使以色列人陷在罪中。他像他父亲一样服侍膜拜巴力，激怒了上主以色列的上帝。我们今天经文在列王纪上第22章第41节到第53节，让我们再用一些时间来读今天的经文，来默想今天的经文。大家平安。在今天经文当中，当我们在默想当中，也是回顾到
这段时间所读的亚哈王的这些事情，大家看到了什么？在亚哈王身上，其实我们是有许多可以思想、可以调整的。其实，在生命里面，我们看到，在亚哈王当中，其实有很多的恩典，很多上帝恩典与他同在。如果要说很多的神迹，也确是如此。有很多人说，给我看见上帝的神迹，给我看到上帝的作为。如果上帝带领我，我会怎么样？其实很多人也跟亚哈王一样，经历到这非常多的事情，但是他依然选择了过去的传统，过去的信仰。我们看到上帝带领着以色列人去打了胜仗，赢了叙利亚王便哈达王，打赢了2场。在当中，上帝透过先知对他说，也确实这样子来成就，但是他的心依然跟着巴力。在他整个家庭，也后续我们看到他的儿子亚哈谢依然如此拜着巴力，甚至他的女儿嫁给约沙法王的儿子，依然影响着他的约沙法王的儿子。而在当中，我们看到这样的势力扩展出去，原本约沙法这个国家已经开始被扳回来了，但是因着他跟他的儿子约沙法的儿子跟亚哈的儿子联姻，又把巴力带了进来。所以我们看到很多时候这样的损害，不单单是一个人，也影响了以色列这个国家，也影响了犹大这个国家。所以在当中，我们看到为什么上帝带领以色列人进到埃及、进到迦南地之前，要让他们把那边地方清除干净，把那个地方分别为圣。因为一个小小的点就可以影响到整个国家。所以在当中，我们过去这段时间也很多人在讨论，当你努力了很久，就像亚撒跟约沙法他们这2个王努力了很久，但却让那一个污点进来的时候，抹杀了他们前面的东西了。所以当中很重要，我们为什么这边一直在讲圣经里面也讲要跟随上帝？然而在当中，在跟随里面，其实有很多时候很多诱惑、很多因素进来，而造成了许多的离开。这当中，我们回来看今天的经文，在今天的经文里面，上帝怎么带领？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以色列王亚哈在位的第4年，在位的第4年，亚撒的儿子约沙法做犹大王。所以在圣经里面，历代志跟列王记常会有这样对照。约沙法王要上位的时候是在亚哈的第4年，后面也讲到说，约沙法他做王25年，但在第17年的时候，亚哈王过世了。所以当中也可以看到亚哈王在位20年、21年，而在当中我们看到他们也和平相处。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每一个世代里面，人跟人之中会有一些不同的火花出来。因此在这里面，我们看到以色列王亚哈在位的第4年，亚撒的儿子约沙法做犹大王。他做王的时候35岁，做了25年，所以最后他结束的时候是在60岁的时候。而他的母亲示利希的女儿阿苏巴。其实在今天的经文当中，或许我们这样看很像是一个流水账这样记载过去，但是在当中我们要求上帝帮助我们，能够在当中就像那10岁一样，在这整个卖场、整个稻禾田当中，我们怎么样去捡到那一些掉落下来的那些恩典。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在读经也是如此，去捡这一些，去领受这一些，让或许我们没有能够容纳太多的资讯进来，但是在当中我们去捡拾了一些上帝的恩典在当中。而在这里面我们看到他讲到他的妈妈阿苏巴，也讲到他的父亲约沙法，
跟他的父亲一样，跟他的父亲亚撒一样，不偏不倚的做上主看为对的事。他们所做的跟他的父亲是一样的，也就是他跟他父亲走同样的路，是上帝所看为好的事情。所以也就是如此，他去到北国的时候，去到亚哈那边的时候，才会跟他提醒：当我们要出征的时候，当我们要去打仗的时候，是不是要请上帝的先知来到这当中，一起来求问上帝的心意？而在当中，他也会有感受到，这事情很奇怪，是不是有其他的先知，其他上主的先知？所以在当中，我们来看这两个王，就一个很大的对比，很大的不一样。亚哈是那样子，而约沙法因着他跟随他的父亲的脚步来做，所以可以看到这样的生命的不一样，他生命的灵会感受到很不同。所以当那样情况的时候，他才会堵住亚哈的嘴，不要让他继续的在抱怨的米该亚。生命里面，我们生命的展现是要如何？其实这也是我们可以去思想的，去想我们的生命要怎么样的展现。所以他这边在讲到说，不偏不倚的做上主看为对的事情，但是很可惜的，他这边在讲，很可惜的，他并没有废除山丘上的神庙，人民依然在那里献祭烧香。所以这边在讲，很可惜的是，他没有大刀阔斧的去处理掉那一些。其实有时候我们会挣扎，到底有些东西我们该不该处理掉？我们要处理到什么样的程度？这边在讲说，虽然他生命里面跟他的父亲一样，清除掉很多的东西，但是有一些东西却没有清除掉。其实也看到我们的生命里面也就是如此，有很多大大小小的东西其实需要清理，也就是我们生命需要清理，我们教会的生命也要清理。所以在当中我们看到，当我们进到1万的课程的时候，也就是一样，要先清理我们的生命，但是在那堂课里面还不足，我们需要花很多时间去做我们生命的清理，把生命里面的伤清理掉，把生命里面过去或许有些人拜其他的神，而在当中有跟其他的神有一些誓言的，也要做清理。生命的阴暗面也需要做清理，有很多地方都要把它清理。所以当我们在看以色列人他们出埃及之后，进到迦南地的这段时间，其实都在清理他们的生命。上帝一直在清理他们的生命，把他们的生命里面那不顺服的要把它清理掉。当他们出埃及那段时间，上帝透过摩西差遣了12个探子进到迦南地去，其中有10个探子回来说：“哇，那边人高马大的，他们这个状况，我们根本赢不了他们。我们去那边，他们视我们为马蚱而已。我们去那边一定死在那边，不要进去了。”只有2个人说：“哇，那边人高马大的，那边的食物也很肥沃，很肥硕。”这就是上帝的恩典，上帝要我们进到那边去领受这一些，我们赶快进去。在当中，大部分人选择听那10个人的话，所以上帝决定40年之后再进去，让那一代不顺服的人过去了，清理掉内部的清理，外在的清理。所以弟兄姐妹，在我们生命里面也是如此，我们需要做内在的清理，也需要做外在的清理。在面对自己的生命，我们需要做内部生命更深层的生命的清理。在外在，我们的行为、我们的家庭，我们也需要做成清理。在教会里面也是一样，我们的灵、我们的信仰、我们的生命的深度，我们要更扎根下去。当我们要更扎根的时候，是不是需要将我们的生命做一些清理？做清理，做翻土。就像以前我们在当兵的时候也是一样，一块贫瘠的地方，我们这些小兵被差遣了，去在那边做了2次、3次，在清理那些大大小小的石头，后来做翻土，这样做了很多次，清理那些石头、拔草、翻土，最后才在那边撒上种子，或放上那些幼苗下去。
去种植那些东西。所以在我们生命里面也是如此，当我们希望能够去种植一些东西出来，能够开花结果，势必我们生命是需要做一些清理的。所以我们看到当上帝要让以色列人进到那边的时候，就是要求要做生命的清理。所以在那当中进去之前，那40年做主把那一代人清理掉。所以我们看到在这当中，亚萨跟约沙法，其实他们要清理，但他们没有清干净。其实当我们在看列王记跟历代志的时候，会发现那些王有些王都有做处理，但是都没有清干净。其实在教会当中也是如此，我们需要做内在的清理，其实也要做外在的清理。我们生命的清理，我们需要做硬体的跟软体的。在敬拜当中，一直看到说把人带到上帝面前，带到那当中去献祭，但是也需要把那些不合上帝的东西都清理掉。很多时候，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会带出许多的冲突。确实，但是我们在当中，我们是不是要先回到上帝面前来？我们看到这些王，当他们在做的时候，其实有很多的冲突在那当中。外国的侵扰，内在这些官员所带出来的冲突，也都是有的。就像前面的王一样，所罗门他的儿子一上位，罗波安一上位，他就听两派的声音，但他没有听上帝的声音。所以上帝的选民是如此，我们呢，基督徒也常是如此。我们常会说要多听几派的声音，多听一些人的声音，但是我们没有听上帝的声音。所以回到我们生命里面，回到我们的教会当中，是不是我们该做一些清理？这边讲到说很可惜的，他说可是，也就可以说很可惜的，他没有废除山丘上的神庙，人民仍然在那里烧香献祭。在我们生命里面，在我们教会当中，在我们的教会里面，不管你是跟我同样教会或不同的教会，我们回来到自己的教会当中来看，你的教会是不是还带有许多偶像在那当中？很多人说没有啊，我们在教会怎么会有偶像？其实当你好好去看，你会发现在你的教会里面依然有许多偶像，依然有许多影响着教会运作、教会发展，影响着弟兄姐妹属灵生命的许多的东西。有许多不合上帝心意的东西依然在你的教会里面存在。所以当我们很自然的就觉得这些是我们其中的一部分的时候，也就是你已经习惯这些东西了，你不觉得它是不合上帝心意的。我们看到这些人也是一样，人民也是如此。所以当约沙法他把它清除掉的时候，这些人才会意识到，或许他们会反击，但他们才会真的意识到，哇，这原来是上帝所不喜悦的，原来信仰是如何。其实当我们在这当中也是一样，我们需要回到纯粹的信仰里面，在当中才有力量再发出来，再带出来。所以各位弟兄姐妹，在当中我们需要回到上帝的面前来，让上帝带领着我们。我们需要把这些偶像，把这些山丘上的神庙把它清除掉。当然这边提到了约沙法跟以色列王和平相处，所以包含了前面讲到说约沙法跟亚哈和平相处，他们的孩子要联姻。但是这当中也造成了，其实他们可以和平相处，但是也造成了巴力的势力进到南国犹大国来，影响了他自己儿子的生命。很多人会说啊，信与不信不能同父一轭，但是我们要看的是，我们有没有把这样的生命持守下来，帮助我们的孩子，还是一直引入其他的奇奇怪怪的东西。这边的记载到这边，约沙法其他的事迹，他的英勇和武功记载在犹大史、列王史上。
所以他也做了许多事情。他在位25年，也做了许多的事情。所以后续这些，我们可以在历代志当中来看到约沙法所做的事情，而在当中也让我们看到，其实他很大的一个败笔。其实前面有提到很大的一个败笔，应该说是2个，一个是他虽然跟他的父亲亚撒一样，但是他依然没有清除掉那些神庙，让人民继续的可以在那边去烧香去献祭。第2个败笔是他让他的儿子跟亚哈的女儿来结婚，后续被这个巴力进到他们犹大国去了。所以这个女孩子她结婚之后，把这些信仰都带进去了。那这边讲到说，他扫除了他父亲亚撒时代遗留下来所有神庙活动的南昌，他把这些不好的习惯清除掉，把这些错误的行为清除掉，但是很可惜，他没有把这些神庙清除掉。这也是我们就看到的，其实也是牧师在这几年其实也在谈的。其实我们一直在处理外在的东西。当我们在小组聚会的时候，我们也常常处理外在的事情。在教会当中，我们也处理很多人与人外围的这些事情，人跟人怎么样发生什么事情，我们一直在处理这一些人跟人之间的那些许多的状况。我们一直在处理这一些，常常我们处理这些，觉得哇疲于奔波，累到不行，一直在处理这些，但是最内心的、最核心的，我们没有处理。前面就提到，最核心的是什么？是要把那些神庙清理掉，把我们生命真的内在的生命需要做清理，清理干净那些不合上帝的心意的东西，那些不合的、不对的，都把它清理掉。我们需要做些清理，真实的那些核心的东西，当你清理完了之后，当你好好的清理完了之后，你会看到外在的许多东西都改变了。其实我看到一些人，我都觉得很可惜。我们会发现他们都有来到教会，其实很多时候我们都只在意人有没有来到教会，但是我们没有真实的去看到他的生命。人有来教会，其实这也跟一个社团一样，人有没有来，我们都只停留在人有没有来。其实很多人也会这样出席啊。你看我们的官员，很多参与一些事情的时候，都是有出席个几分钟。我都还记得以前在台南的时候，曾经人家邀请我去参加一场音乐会，在那场音乐会当中，我们在那边等了10几20分钟，等了半个小时，终于市长姗姗来迟。那市长来坐一下，现场的司仪就请他上台发言，然后他讲了几分钟之后，一下台人就离开了。市长有来啊，但就离开了。所以我们看到很多时候就是如此啊，就是来一下而已。其实很多的人也是一样，参加社团、参加一些活动，也就是我有来，我有去哦。这就像我们在讲说啊，骑机车有没有戴安全帽？有啊，我有戴啊，我戴在车上，不是戴在头上，也没有扣上。我有戴啊，我有参加，我有去啊。很多时候我们在上学的时候也是一样，老师说啊，你有没有在这边？然后我人有来，但心没有到。所以许多时候我们就在看，我们究竟是不是生命愿意被对付？我们人有没有在这当中？当我们在讲教会的敬拜，在讲教会的聚会的时候，也是如此。你人在这边，但是你的心有没有在这边？在许多的教会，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人来，虽然参加礼拜，但手上一直在滑手机，一直在滑配，甚至有人在现场，耳朵戴着耳机，有些人头发长一点，就藏在里面了，看不到他在听东西。
看不见他的耳机，尤其现在是用蓝牙的，完全看不到。他人有在，心没有在。所以这当中，很多时候让我们去看到的，我们究竟要的是什么？其实我们需要很多时候，我们需要人数，但是我们更需要的是这个人的生命有没有被提升，有没有被上帝摸着。当然，内在外在是互相影响的，外围的影响内在的，内在的影响外围的。这边讲到说，约沙法他扫除了他父亲亚萨时代遗留下来那些所有在神庙活动的南昌，这些不好的行为把它清除掉。其实这就很像以前我们在教会的时候，都会要求来到教会不能抽烟，不能吃槟榔。也有很多人因为不能抽烟，不能吃槟榔，他就不来了。也有很多人会觉得，哇，这教会是这么高标准的，我达不到就不来了。但是我们更重要的是他的生命，在他属灵生命，你愿不愿意带领他？我相信，当这个人走到一个程度，圣灵会感动他。就像我也听过很多的见证，有人在讲，哇，老烟枪抽了几十年，从国中开始抽到40、50岁，但信主之后，某一天突然发现，哇，烟味很臭。当他发现烟味很臭，他就不再抽了。其实我们也会看到许多的见证，许多人他的生命从内在被改变，他的外在行为就改变了。当然，有些人因着外在行为改变，他的生命也改变了。有时候我们在教会久了，觉得这地方也不过是如此。但是我们也看到很多人对教会是敬畏的，不管是基督徒还是非基督徒，他知道这地方是上帝的殿。所以在这里面这句话也是非常重要。他说，清除掉他父亲那时候遗留下来所有神庙在神庙活动的南昌，把这些都清除掉，不要再让这些人去影响到国民犹大国国民的生命，不再影响到他们的身心灵。而这边讲到说，当时的以东没有王，犹大王只派一个总督在那里治理，所以他们的领域也扩及到以东这地区。后续也提到约沙法造了航海的船只，往俄斐运载金子，但船在以寻加别失事了，没有去成。在前面大卫所罗门的时代也曾经有出海过，跟着其他国家的人出海过。在当中也特别提到要去到俄斐那边去载运金子，可能去那边做买卖等等的，没有去成。后来以色列的亚哈谢王提议说，让他的人跟约沙法人一起去，可是约沙法拒绝了。在这样的事情当中，也或许是上帝阻挡。上帝阻挡了，所以当中他为什么拒绝？其实我们或许可以去探讨，这样的事情或许是上帝阻挡了，让他自己出船没有出城，没有完成这件事情，而北方的亚哈谢王要跟他合作，他也知道不行，所以也停止这件事情。所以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南国北国的生命虽然都是以色列的支柱，以色列人之主，但是在当中所活出来的生命不一样。所以在当中我们看到，最后约沙法死后葬在大卫城的王室坟墓里，他的儿子约兰继承他做王。所以他在25年的统治之后，时间到了，也离开了，也让他儿子继续做王。在当中可以看到大卫的孩子，大卫的子孙1代、2代、3代的，在所罗门的时候继续接续统治整个国家，在罗波安之后变成只剩下南国，但是上帝因着大卫的因素，因着大卫继续保留着犹大这个国给他的子孙。
所以约沙法死后，他的儿子约兰继承他做王。所以这边提到说，在前面讲到说，在亚哈第4年的时候，约沙法上位。这边提到，在约沙法在位的第17年，也就是亚哈在位的第21年，亚哈的儿子亚哈谢做以色列王。其实也在第21年的时候，因着那场战事，亚哈过世了，所以亚哈谢做以色列王。他在撒玛利亚统治了2年。所以可以说，在约沙法的第19年、20年的时候，有第3个王又出来了。所以当中我们看到事情就这样在经过，北方依然在撒玛利亚，南方依然是约沙法、约兰。而在这里面，前面讲到约沙法做他父亲，跟他父亲一样，跟他父亲亚撒一样。而在这边也看到亚哈谢也跟他的父亲母亲一样，继续做上帝看为邪恶的事情。所以这边提到了亚哈跟耶洗毕，也提到了耶罗波安。所以这样子可以让我们看到事情就是依然是如此，他们继续的拜着其他的神，他们可能也继续的拜巴力跟亚斯他路。因为耶罗波安所做的就是让以色列人离开上帝，去拜金牛，去拜其他偶像，让人们不再拜以色列的上帝，不再拜耶和华上帝。而亚哈跟耶洗毕所做的是把巴力带了进来，从西顿那边把巴力带了进来，把亚斯他路带了进来，让人们不仅仅是离开上帝去拜金牛，而且还拜那巴力跟亚斯他路。而在当中，其实上帝已经让他们看到，这巴力你们称为他是风雨之神、火神，但是他一点能力也没有。而在当中，我们看到亚哈谢继续如此。所以这边讲到说，学他父亲亚哈、他母亲耶洗毕和耶罗波安的坏榜样，使以色列人陷在罪中。所以这是2个，一个是你自己陷入在罪里面，你自己得罪上帝；另外一个是使以色列人陷在罪中。其实我们从耶罗波安开始看到这些王都一样，得罪上帝，离开了上帝，而且使以色列人也陷在那里面。这都是一个很严重的状况。所以他这边继续在讲，前面讲到说学他父亲、母亲以及耶罗波安，后续这边讲说他像他父亲一样服侍膜拜巴力，激怒了上主以色列的上帝。所以上帝已经给亚哈很多的机会，很多的恩典。前面一开始提到了以利亚的时候，让以利亚跟那250个巴力的先知。后续在米该亚的时候，是一个米该亚跟那400个先知。然后这当中还有那2场战役，上帝让他带领着232人，再外加那7000个人，打赢了至少12万多的人，超过12万的人。所以当中我们看到了上帝在这当中让他们所经历的，但是却换不回来。他们不愿意就是不愿意。所以这样的不愿意，我们看到或许亚哈有那么一点点改变，但是从他太太身上，从他儿子身上，可以看到完全在遥远的那一段。各位弟兄姐妹，当我们在看列王记的时候，其实在当中也可以让我们看到我们的生命是怎么走。我们可以看到教会的情况，看到许多的状况。其
其实我们一直在看的是，其实有那么一点点私心，一点点嫉妒之心，从耶罗波安开始，他的一点点不平安，他的那种不安全感，就带出了整个国家的败坏，后续一直堕落下去。在我们生命里面那样的一点不顺服，其实就带出了整个世代的走偏，然后一步一步的，我们可以看到许多的状况在这里面，后续也造成了许多的问题，整个走偏了，自己离开了，而且影响到整个国家。当我们在看我们自己教会、我们自己的家庭，甚至整个中会、整个总会也是如此。其实，当我们开始有人走偏了，在当中厮杀，在那边抢夺、争抢，在我们的眼光把这世上的一切都带进到教会里面来，就会发现，从一个小点就开始，就像耶稣在讲的法利赛人的笑，就会开始发酵，开始发酵，然后就造成很大的问题。所以这也是法利赛人的笑，就在这当中。然后法利赛人的笑所提的，也就像耶罗波安开始的这一些，影响到整个国家。在我们当中也是如此，有可能是你，有可能是别人，有可能是我，在当中也成为那法利赛人的笑，影响了这个世代，影响了你周围的人，影响了你的教会，影响了整个上帝的教会。所以这也是我们需要回来反省的，去思想我们的生命该怎么走，我们是不是该回来了？其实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也像亚哈王一样，而上帝也这样用了许多的人。我们看到上帝用了好几个先知，至少差遣了以利亚跟米该亚，要把亚哈王叫回来，要把亚哈王叫醒，但是叫不醒。所以这当中我们看到，当我们持续在做传福音，在做外展事工当中，其实我们也需要有一些像约沙法这样的人，一直在提醒我们需要先回到上帝面前，寻求上帝的心意。而且我在当中，我们不要一直在抱怨，我们真实回到上帝面前。这些人讲的或许真的不好听，但重点是他讲的是不是上帝的心意。我们常常会觉得，我想听的才是上帝的心意，我不想听的都不是。但是我们看到上帝差遣先知来，很多时候讲的都不是那些王想听的，但是却是上帝要他说的，他转述上帝要他讲的。各位弟兄姐妹，今天是5月31日，也是列王记上的最后一段经文，让我们看了这么多的王，也让我们在当中回来去思想，回来审视，在当中上帝的心意是什么。让我们有一点时间来默想今天的经文，回来默想今天所听到的，让上帝的灵在我们当中，让上帝对你说话。
主，我们感谢你的恩典，在我们走偏路的时候，你依然恩待着我们；在我们做错误决定的时候，你依然等待我们选择那更好的。主，我们知道我们常偏行己路，走我们自想要走的路，就像亚哈这些王一样，他们选择他们自己要走的路。但是我们也看到，我们也纳闷，这许多的王不都是上帝你所拣选的吗？但他们为什么会这样子？主帮助我们，让我们在当中被你来换回，被你来叫回来，让我们不再只是走自己想要走的路，而是回来在你要我们走的这条路上。主啊，主啊，愿主你的灵就在我们当中，让我们更深的去经历你，让我们愿意将生命交在主你手中，让你来带领我们。亲爱的主，愿主你就在我们生命当中来掌权。许多时候我们所经历的，不尽然是你所喜悦的，但是在当中也愿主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来掌权。亲爱的主，当我们看到现在的世代这许多情况，让我们很担忧，但主也愿主你帮助我们更深的进到我们生命当中，让我们生命被你清理，让我们眼目被你来调整，去看见主你的心意，跟着主你来做。在这世道当中，看到这许多不合主你的心意的，这许多不公义的事情，也让我们在当中来发声，来回应，不是躲起来，不是觉得不关我们的事，而是在当中去领受你的心意，跟着主你的心意来走。愿主你与我们同在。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你带领着我们。我们要将这段时间的聚会仰望在主你手中。主你对我们说话，主你带领我们，也恳求你恩待我们。主，我们要将我们的教会，将我们弟兄姐妹，也要将我们的国家，将我们5月所发生的许多事情仰望在主你手中。愿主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将祷告祈求，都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愿我们每天都有一段时间来到上帝面前来领受上帝的恩典，将这些时间分别为圣，让上帝将我们分别为圣，祝福在我们当中。愿上帝祝福你，愿上帝赐福于你。